咱今儿个在阳缸清洗个热水器，这个热水器多年没有清洗，有7、8年了吧。里面水锈渍满了，用户说热水量也非常的小，然后里面也特别的费电，烧水烧的热水放了一盆就没有了。咱拆开清洗，你看这加热锅上粘那么多水锈，咱拔也拔不出来。咱左逛逛右逛逛，上逛逛下逛逛，就是拿不出来。没办法，咱只能上家伙，找了一个平口螺丝刀，咱使劲捣，把水锈捣掉，然后慢慢把加热锅费了9牛2虎之力才把它抽出来，水锈渍了太多了。接下来咱倒入清的净水，然后把水锈冲洗出来。你看这水浑的，你看这白色的水锈渣子，你看多少节？等一会儿更多。里头水锈多的太狠了，把口都堵死了。咱用手慢慢掏，不然的话口堵住不流水了。咦，里头混汁的多少？咱继续灌水冲洗，里面多的多着的，呼啦呼啦响。咦，你瞅瞅又整出来点子。口又堵死了，还得手掏，灌的锈团里都是水。没办法，慢慢洗，锈团整湿也得把热水器清洗干净。继续灌水清洗，出水口又堵死了，咱还用手掏，非把它清洗干净不？今儿个天不好，天冷还下着小雨儿，咱现在已经把加热锅装上了。你看清洗出来的满地水垢，白花花的，这白花花的一地，等一会儿扫得到垃圾桶里吧。OK， 已经清洗完了，咱现在通水通电试机，先开热水试水压，呲叫没问题，再通电试电，把它插上，看一下加热指示灯亮不亮。OK， 加热指示灯已经亮，正常。咱再看一下防电墙灯有无漏电，看一下防电墙灯，这是防电墙指示灯无漏电。清洗完毕。